早在2014年1月30号，正逢中国农历新年前夕，生活在休斯敦的工程师孙某，一家四口却遭遇了灭门之灾。此案一出，立即在当时引发了全美华人的关注，同时当地警方也全体出动追捕罪犯。没成想，犯案后的杀人凶手犹如人间蒸发，此案一悬便是八年。不过就在昨日，德州警方突然宣布，犯罪嫌疑人陆某被抓捕归案，至此这起备受关注的谋杀案终于告破。本周三，德克萨斯州哈里斯县警长埃德·冈萨雷斯称，一名涉嫌2014年在德州塞普拉斯地区作案谋杀四人的男子于上周日被捕。这个塞普拉斯社区是一个约有2000户人家的高档住宅区，风景优美，治安一向良好。案发时50岁的孙茂业和他49岁的妻子谢梅，以及他们年仅9岁的儿子孙谢和7岁的儿子孙晓居住在此。没成想，最终这里竟成了一家四口丧命的地方。案发后不久，当时的哈里斯县警长加西亚在新闻发布会上直接向凶手喊话，我要让你记得，你杀了两个孩子，你会因此而备受煎熬。当地的华裔联盟也开出了75,000美元的奖励金，只为能够获得有效的凶手线索。最终，警方收到了许多媒体消息和相关的邮件，但有很多信息是不相关的。于是，这起谋杀案就留下了很多未解之谜，最终一直无法告破。比如，四名死者被击中头部，沉尸在不同的卧室里，被害人家中没有发现枪支，邻居也没有听到任何枪声。受害人是数日后才被上门例行检查的警察发现的，那凶手是如何做到无声无息的杀人害命呢？再比如，当时警方走访孙家的邻居，邻居纷纷表示两夫妻为人和善，但常听到被害人家里有争吵声。还有邻居表示，这家人在半夜凌晨的时候常有车辆出入，这是唯一不寻常的地方。那这些深夜进出孙家又与其发生争吵的人又是谁呢？是不是就是凶手呢？最终，警方将一名叫做陆峰的58岁华人男子认定为杀害孙氏一家四口的犯罪嫌疑人。现任警长冈萨雷斯向媒体证实，当陆峰周日从中国飞回旧金山，国土安全调查局和海关及边境保护局的工作人员在机场拘留了他。随后，他被带到加州圣马特奥县监狱，直到被引渡到德州。冈萨雷斯还感叹道，终于有一名嫌犯被拘，这是一个很大的安慰。这是一个漫长的过程，虽然死者的生命永远无法挽回，但我们可以向为那些受孙家恐怖谋杀案影响的人提供安慰和安宁，我们为此而感到自豪，并将进一步推动捍卫这些受害者权利的事业。不过，现在留给警方的另一大难题依旧没有解决，那就是关于此案的谋杀动机。调查人员表示，死者孙茂业和陆峰确实曾在休斯敦一起工作过。陆峰在被捕后第一时间接受了联邦调查局特工的询问，他告诉特工，他曾在 Cameron 国际公司与孙茂业共事，孙茂业是这家石油和天然气公司的机械工程师，陆峰想调到公司的研发部门，有要求孙茂业帮助推荐。文件显示，陆峰听说孙茂业没有提供推荐，促使他打电话给孙某质问为什么没有做。记录显示，孙茂业否认了这一指控，说他有推荐了陆峰，但当陆峰第二天上班时，发现同事对他的态度变了，导致他认为孙茂业在同事跟前贬损他，并认为这可能是他没有得到晋升的原因。于是警方现如今只能将此案归结为职场嫉恨。但实际上，陆峰的这套说辞很快就被 FBI 发现了不少破绽。当年的案件卷宗显示，在案发前几周，他购买了一把枪。陆峰告诉 FBI 特工，他于2014年1月在休斯敦西部的一家名为 Full Armor Firearms 的枪支店买了一把枪。谋杀案发生后，他把枪支退回店内，但枪却没有带枪管。他当时告诉店员，他的妻子将枪管扔掉了，因为他不希望家里有枪。他还告诉调查人员，他不知道孙茂业夫妇住在哪里，直到在新闻上看到他们的消息。但实际上，当时陆峰的妻子也有向调查人员证实，
她不知道她的丈夫有买枪，并对陆峰所说的拿走了枪管更加满口否认。记录还显示，法医在孙茂业家找到了一个扣齿皮包中发现了 DNA 混合物，但最初并不能确认身份。今年1月，哈里斯县法医科学研究所的分析人员在使用了另一种测试方法后，确定混合物中含有陆峰和死者谢梅的 DNA。 这些都与陆峰的说法相矛盾，因为他一直声称他从未进过孙茂业的家。关于案发原因，当时民间还有一个更为传神的说法，并且还牵扯到了一位已经因贪污腐败正在监狱服刑的前中国政府高官周永康。根据当地媒体休斯敦纪事报表述，有消息人士透露，死者孙茂业是周永康儿子周斌的同学，也是周永康家族在美国的钱袋子，掌握周永康家族及石油帮的大量秘密材料，而谋杀孙家人是周永康的指示，目的就是为了灭口掩盖自己的罪证。更传神的是，有消息说在狱中服刑的周永康还承认了这起休斯敦灭门案就是来自于他的策划。目前此案确实还有众多疑点，包括警方到底是如何将已被抓捕的陆峰与本次谋杀案联系起来的，同时陆峰真实的作案目的到底是为何，到底背后有没有更大的黑手在指使，这些恐怕都需要时间让警方为我们一一探寻真相了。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并分享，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我们下期再见哦！